来看花莲有一个查甫人啉酒了后，甲人冤家相拍，全着伤。救护车到位啊，伊阁雄雄起酒痟，毋但伫遐破坏救护车，阁哪像出手要拍消防员的款。其实这嘛毋是头一件，消防人员拍拼咧救人，毋过却也定定传出讲去互人攻击的代志。不时就要面对这款危险环境的风险，消防员工作权益促进会就呼吁政府就要来重视欠人的问题，而且嘛希望民众会当尊重救护专业。送瓷器比较快，好不好？对呀，赶快送到医院，可以不可以？一直要求救护人员赶紧把家己送往病院，验过无啊？过了后，这查甫人雄雄情绪失去控制。那怎么样？大哥，你现在我们要送你去医院。 送医院就送医院了，我们没有凶你。大声喊休也行入救护车，敢若要拍救护人员，煞要用棍头攻救护车，也破坏这个护士啦。先不要动，先不要动，不要动。警消人员甲四川查甫人压地条咧，介送病院。这事件发生伫花莲吉安乡，初暗时四川查甫人伫咧厝甲朋友啉酒，啉的煞拍起来，伊的手骨互倒划着伤。警消人员赶到现场要甲人送病院，结果伊烧酒醉失去控制，攻救护车。全案后续将依毁损及妨碍公务罪，将蔡男函送花莲地检署侦办。 另外，初三台南发生徛家的火烧厝，警消去救援，却受民众雄雄提斧头要攻击警消人员。消防人员伫灾难现场，毋但爱面临环境因素的风险，有当时也需要防范人为的因素。消防员工作权益促进会讲，像是雄雄互攻击、抢劫装逼，甚至伫处理车祸救护时发生第二摆事故，拢是常常看的人为风险。我们不可能用道德劝说去说服每一个人冷静的去跟警消去相处啊！我们要自己有自己的能力去应对这些坏人，能力来自人力，没有人这些事情就是空谈。李教授讲，消防员救灾拄到暴力事件，大部分爱挖靠警力保护，也不过警消拢有人员不足问题，造成互暴力对待、抢夺装备的意外也常常发生。呼吁政府爱重视人力问题，也呼吁民众爱将救护的资源留予真正需要的人，并且尊重这个救护的专业。记者综合报道。